老师好，大家好，我叫刘伟浩，趁于刘饶明，滴答滴答，下小雨了。中介说：“下吧。”我要拜了。李树说：“下吧，下吧，我要开花。”麦草说：“下吧，下吧，我要长。”农夫们说：“下吧，下吧，我要种瓜。”小朋友说：“下吧，下吧，我要玩耍。”